来自吕志豪、黄文家。盛伟老师，哎，对面好像送了东西过来。这么大？对啊，感觉比我们给他们准备的要大一些。那我们应该重一点。看一下。没必要吧？包这么大。Oh my god！ 我觉得我们送那个摇砖有点太过仁慈了。这个也真的好丑，不想拿出来了，好过分哦！哎，这么红的两把椅子。第一个想法是真的觉得那块砖头送轻了，应该送个更丑的东西。当下第一反应就是天哪，这怎么改？因为那个椅子不管是从形体、从质感、从它的颜色各方面来讲，都跟店姐家里其实是有点格格不入的，其实是很有难度的嘛。我们有没有什么道具可以粘在上面的，改变一下它的颜色和……我好像有一个东西。天哪，这个应该可以搞，看一下。哎，这个挺好看的。对啊，那之前我们装饰的时候留下来的一些，其实我们可以把它这样子粘成一个，但可能不够，可能要切开。我们把它一分为二嘛，切成半圆，就下面是平的，这样贴也更好贴一些。对，先把上面这个铺成蓝色，嗯，然后下面再用别的代替。我觉得还挺好看的，这个颜色也很好看。嗯，试试吧。